兰根绿枝独关羽，我有心头把人间看，又怕父王知道不容情，我何不去把大计招，他能做主，能办成。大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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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想你的心事啊，我早知道了。可是偷看人间有违天条，要是给父王知道了，你我都有不是。那我们不让父王知道就是了。咱们偷看一会儿也不要紧嘛。是啊，大姐，那我们偷看一会儿嘛。也好，你们随我来吧。这句话让父王知道了不得了啊！哎，大姐，你看，那是什么呀？那是打鱼的。哦，打鱼的，让我赞他几句。樵夫啊，让我也来赞他几句。
我的。你们看，大姐，那个年轻人匆匆忙忙的赶路，不知道为了什么事啊。啊，这个人叫董永，因为父亲死了，没钱收敛，只好卖身葬父。今天是上工去的。那他倒是个孝子，看他孤孤单单、无依无靠的，实在可怜。哎呀，我们赶快回宫去吧。回宫，中
经事我早就看出来了，姐姐是过来人。不过，要是给父王知道了，大姐，你要替小妹做主啊！天对深言，大姐，小妹主意已定，顾不得冒犯天条了。七妹，你年纪太小，我实在不放心。大姐，哎呀，七妹你起来呀！你不答应，我绝不起来。好好，我答应你，真的，真的，你起来吧。不过，这样吧，这儿有难香一支，你若有难，就点起此香，我们6人也好下凡相助啊。爱惜大姐好心肠，祝我下凡真难想。辞别大姐人间去，但愿他夫妻恩爱日月长。霞光晚照下云开，飘飘荡荡下万来，天公岁月我不爱，愿做鸳鸯的杯，愿做鸳鸯的杯。本方祖地何在？参见仙姑。公公免礼。不知仙姑唤出小神有何吩咐？哦，这个万万使不得，万万使不得！要是给玉帝知道，小神吃罪不起，吃罪不起呀！公公放心好了，要是父王怪罪下来，由我一力承担，绝不连累公公。哦，小神遵旨。仙姑慢走，仙姑慢走。仙姑这身打扮恐怕有点不便，还是改为凡人打扮的好啊。
那里有眼来看我，我哪有心肠看教爹爹在世对我是过，男女交谈是非多，大路不走走小又只见他那里帮我拦住，回转身来再把大路你为我耽误我穷人功夫。大姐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你三番两次拦着我的去路，这是什么道理呢？咦，常言说得好，大路通天，各走各边。难道说你走的，我连站都站不得了？大姐，请你行个方便，让我过去。哎，这倒像句话。请啊，请。大姐，你撞了我一下了。咦，你肩背包袱，手拿雨伞，心里有事儿，冒冒失失的撞了我一下，我没怪你，你怎么怪起我来了？我撞了他。好，我们再请。请。大姐，你这不是故意跟我为难吗？我来问你，你想不想过去呢？我怎么不想过去呢？好，你说你家住哪里，姓什么叫什么，要往哪儿去，说得清楚，我就让你过去。大姐呀，家之但一样行动命运，父母双亡，孤单一人，只因爹死无关，母埋身为奴葬父亲。难负忧愁
看红日快西沉。大国秀阳威凛凛，我流言奉劝君，你好比杨柳早霜打，慢等春来又发情。多谢大姐相劝。小女子，我也有伤心事，你我独是不更深。但不知大姐你家住哪里，要往哪道而去？我本只在蓬莱村，千里迢迢来投亲。有谁知清风古旧踪影，天涯沦落叹飘零。如此说来，你我倒是一样的苦命了。只要大国不嫌弃，我愿与你。怎样？成婚。大姐说话千丝寸，陌路相逢怎成婚？何况我满身富家去为奴，怎能害你受苦情？大哥，你带我走，免得我流落他乡。哎，大姐，我现在自身难保，我怎么忍心连累你呢？你这是见死不救。我实在无能为力，告辞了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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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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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哎呦，摔疼了没有？啊，摔疼了没有？大哥，你带我走啊！大哥，你带我走，你带我走，大哥。哎，大姐，我实在无能为力。大哥，你就答应我吧。不，我，大哥，你就忍心让我孤身飘零在外吗？我不。大哥，你带我走。我。哈哈哈哈哈！哦，你们一男一女在这荒郊野外拉拉扯扯，成何体统啊？公公，你怎么不分青红皂白，信口乱说？我跟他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们一定是一对小夫妻在吵架。哈哈哈哈哈！不，我跟这位大姐非亲非故，更不是什么夫妻。公公，请你不要瞎猜。哦，那么你们两个
为什么要吵吵闹闹呢？唉，实不相瞒，我跟这位大姐萍水相逢，只不过跟她交谈了几句，谁知她，唉。哈哈哈哈哈！他怎么样啊？他，哎，你说呀。他要跟我结为夫妇。结为夫妇？哦。嘿嘿嘿嘿嘿嘿嘿！哎哎哎！啊，我看你们俩人倒很相配嘛，那么你就答应他吧。公公有所不知，我不但家贫如洗，而且卖身为奴，我怎么能跟他成亲去连累他呢？多谢公公一番美意，我实在。哎，他不肯连累你受苦，这是他一片好意。不过我看你还是回去吧。公公，我家离此路途遥远，真是来时容易去时难。要是他不肯带我同去，我恐怕要……哎，你不要哭，你不要哭啊！哎，你不要哭啊！你别哭啊，我去跟他说去啊。哎，小哥，你看，他是无依无靠，真是可怜，请你答应他吧。公公，成家立业哪一个不想呢？可是我的境遇，难道公公你还看不出吗？我告辞了。哎，遵旨。嘿嘿嘿嘿。哎，小哥，你不该拒人于千里之外呀。好，既然你们一定要我这样做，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呢？必须要有主婚为媒之人。哦。哎，你看老汉我这大年纪，能做你们主婚之人吗？啊？您老人家年高德少，当然主得了婚了。可是主婚就不能为媒，为媒就不能主婚了。这个怎么办呢？大哥，你看这儿有一棵槐荫树，就请它为媒，好吗？什么？树为媒？他怎么能为媒呢？他怎么不能为媒呢？他又不能开口讲话呀。要是他能开口讲话呢？要是他能开口讲话，我就跟你结为夫妇。要是他不能开口讲话呢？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真的吗？绝无戏言。不过你要连叫3声。好。公公，请你来替我作证。好。槐荫树，我要跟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想请你为媒，你开口讲话呀。公公，他开口了没有啊？
你再叫第2声啊。华英树，我要跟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想请你为媒，你开口讲话呀。还是没开口啊？你只叫了2声，还有1声呢。华英树，我要跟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请你为媒，你开口讲话呀！你开口讲话呀！天赐良缘莫迟疑，天赐良缘莫迟疑呀。虽说是天赐良缘莫迟疑，终身大事比儿媳，大姐待我情你好，你何苦做我穷寒气我上午骗我这身体，下无寸土立足迹，大姐与我成婚配，怕的是到后来连累与你还动手机，上无骗我不管你，下无寸土自己情愿定，我二人患难之中成夫妻，任凭那还不是那我一片真心永不移。来来来，你们二人快快地拜天地。怀孕出家逃不起。哦，恭喜恭喜！恭祝你们百年好合，白头到老，明年生个胖娃娃。嘿嘿，老汉我也要讨饶你们3杯喜酒喝。夫妻拜了堂，媒人躲一旁，我这个做主婚的也该要走了。告辞告辞告辞。宋公公，不必送了，你们小夫妻俩，娘子，董郎，
我们该上路了吧？娘子请，董郎请。积善之家，必有余庆。写得好，写得好。赵贵在，到账房取3000银子送去。是。哎，慢，送2钱。是。员外，怎么？这个不算数了啊？员外，我一家大小7口全靠这一块田度命了。哎，你怎么这么啰嗦呀？这借据上明明写的，到期不能如数归还，田就是我的了，这是你自愿的。是，我不是不还，我只是求你宽限我3、5天。不行，不能破例，不然我以后还能借钱给人家吗？哼，员外，你不能这么狠心呐！我出了这么大的力气。啊？你说我重力盘剥？不，小人不敢这么说呀。那你说些什么？招父，在，把他撵下去。是。员外，哼，姓傅的，你好黑的心呐！我2亩水田只借了你5两银子，光利钱我已经出了2两2钱了。走，混账！你把他撵出去！走！你出去！走！像你这样为富不仁，我看你还能够富贵到几时啊？走啊！哎，走啊！哦，哎，你在这儿等等啊，我去跟员外说一声。走。哦。走啊！哦。员外，董永来了。董永参见员外。带他到磨坊里去好了。是。员外，我还有，还有什么呀？还有一把雨伞在外面。好，拿进来好了。哦，还有。还有什么呀？还有一个包袱。也拿进来好了。哦，还有。还有什么呀？哎，到底还有什么呀？还有我。哎，他是谁呀？她是我的妻子。她是你的妻子？卖身契上明明写的无牵无挂，哪儿来的妻子啊？员外啊，8成是拐来的吧？员外，我们……哎，我以为你卖身葬父是一个孝子，原来你是拐带人口的骗子。赵贵，在，把他们送官究办。是。慢着，员外，我与董郎成亲，有媒有证。怎么能算是拐带人口呢？你可知道卖身契上明明写的董永一人吗？这是因为他卖身在先，我与他成婚在后，我2人既为夫妇，有道是夫有千金担，妻条500斤。董郎卖身离家，我怎么能远走高飞呢？是啊，员外，我卖身离家，我不带他前来，你叫他何处去安身呢？哦。没地方去，就带到我家里来了。一个女子肩不能挑，手不能提，难道叫我白白的养活她呀？
员外，我能洗衣江山，又会织布纺纱。哦。你会织布纺纱？是的。别糟蹋了我的好色。员外，不是我夸口，我不但织得好，而且织得比谁都快。哦，好大的口气！你织得快，一夜之间能替我织成10匹锦绢吗？织得成怎么样？织不成又怎么样呢？织得成当然很好了，织不成，我要把你的丈夫3年长工改为6年。6年？员外，这太不公平了吧？你有罚，也该有赏啊。好，要是织成了，3年长工改为100日，这总公平了吧？娘子，你这是何苦呢？10匹锦绢，别说是1夜，就是10夜也织不成啊！董郎，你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员外，你说的话可算数吗？一言为定。不过要是织不成，3年长工就要改为6年呢。织得成，3年长工就要改为100日了。当然，赵贵，带他们到机房里去。是。跟我来。赵贵，这边走。哦。好，是。哎，娘子，你看，这都是无头乱丝。哎。你一夜之间怎么能织成10匹锦绢呢？织得成织不成，现在还不知道。不过像你这样愁眉苦脸的，又有什么用呢？我倒没什么，3年6年都是一样的，只是连累你受罪，你叫我怎么安心呢？董郎，这祸是我闯下来的，只要你不怪我，我吃什么苦都是甘心情愿的。唉，你不知道这位员外的厉害。哦，他怎么厉害呢？唉，总之为人不富，为富不仁。娘子，我看你还是趁现在没有人，赶快逃走吧。啊，你不要我了？不是的。那我不逃走，我要跟你在一块儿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老友，还不到磨坊磨粉去？哦，是。去呀。哎。
叫你逃走你不肯，眼睁睁不消受，路年煎熬，越思越想越烦恼，不停地经过一声枪，就凭我这一双手，一夜之间织成10批锦绢，倒是十分困难。曾记得下凡时大姐言道，她叫我有几郎把兰香来烧。但愿的众姐姐早早嫁到，新年山酒香，想你是凄泪伸手渡，快快下班走一走，快快下班走一走。你做得惯吗？四姐，妹夫呢？妹夫哪了？让我见见吧。见见了。他在磨坊里推磨。推磨？今天是你们发烛之夜，他怎么不陪在你身边呢？真是岂有此理！这也不能怪他呀。他是谁呀？他说呀，你说呀，他是谁呀？你说呀。七妹，你说呀，他是谁呀？说呀，七妹，说呀，谁呀？大姐，好了，别闹了。七妹，你把我们请下凡来，有什么事啊？大姐，这个员外真可恶，他故意为难我。哦，他怎么为难你啊？为难你了？他叫我一夜之间织成10批锦绢。这是小事，别说10批，就是100批、1000批，凭我们姐妹7个，还怕织不成嘛？是啊，咱们帮你做，你放心好了。咱们帮你。好了，闲话别说了，赶快动手吧。我们动手吧。梭子坏了。坏了。这家员外良心太坏了，他要你织不成锦绢呢。这怎么办呢？那怎么办呢，大姐啊？不要紧，让我到天河去向侄女借天梭一用吧。好啊。对了，大姐何必自己去呢？叫仙鹤去借好了。对了，你们随我来呀。来啊！仙鹤何在？仙鹤，我命你到天河侄女那儿去，借天梭一用，快去快回。天梭借来了。你们看，天梭借来了，我们快点走呀！
你们猜猜，一共织了多少？织了多少啊，大姐？啊，整整10匹，还多3尺6寸呢。真的，太好了。这多余的3尺6寸，可不能便宜给员外。哎，可不能便宜他。给我们小外甥做袍子吧。我不要。哎，你们去给他呀。走。七妹，你别害臊了。对了，七妹，拿着吧，别拿着好了，拿着吧。对了，拿着呀，七妹呀，你就拿着吧。哎。天快亮了，仙凡不便，我们还是走吧。七妹，我们也走了。有劳众位姐姐一夜辛劳，小妹实在感恩不尽。自己姐妹，何必客气呢？七妹，你要多多保重。二姐、大姐，你们也要保重啊。小妹不远送了。我们快走吧。七妹，再见了。再见。七妹，再见了。多多保重。娘子，斗郎，娘子，我看你锦绢还是不必织了，我们干脆就认命吧。6年很快就过去的啊。你跟我进来看看。还看什么呢？来呀。董郎，你看。娘子，这整整10匹，不多不少。一见锦绢色色新，娘子果然有才能。织蝴蝶成双对，织鸳鸯永相亲。娘子手一巧，娘子手一紧，我为你是织女心，为妻不是织女心，明是穿的手一紧。昨晚不相亲，今朝卷织成，送给员外好书生。急了。朋友啊？哦，员外，10匹锦绢在这儿呢，请员外过目。这10匹锦绢一定是你偷来的啊！这明明是我娘子织的，怎么能说是偷来的呢？你有几个娘子啊？一个娘子。她有几双手呢？1双手啊。对啊，一个娘子1双手，一夜之间怎么能够织成10匹锦绢？不是偷来的是什么？员外，你说锦绢是偷来的？嗯。请问谁是施主，谁是见证？啊，这个。这明明是你不愿意把3年长工改为100日，所以才想诬赖我们。哎，董永，你这娘子来路不明，我要到衙门里去告你一个拐带人口的罪名。啊！员
我老实告诉你，我夫妻成亲，有媒有证。你要是告到官府去，只要没人一上堂，一定判你一个诬告之罪。哼，到那时候，不罚你1000，也得罚你800。娘子，我们走了半天了，坐下来休息片刻，好吗？好。啊，哎，你等等。哎，董郎，你也坐下来歇歇。好。董郎，你的衣服破了，脱下来我替你补补。哦。那。咦？娘子，这是什么？啊？你有喜了？啊？谢天谢地！哦，娘子，你身体要紧，让我到村子上雇顶小轿来抬你回去啊！哎，董郎不必花费银钱，我歇会儿就好了。哦。啊，那么我去弄点水来给你喝啊。哎，董郎，快点回来呀！哦，我一会儿就回来啊。今日回家甚有喜。
奉玉帝之意，命公子今日53刻发布为严庭。啊？你说什么？玉帝知公子下凡之事，龙心大怒，现年皆可为公。我与董郎夫妻恩爱，怎么能忍心抛弃他呢？公子如果再回他，我们就要捉拿去你。哼，就是刀斧加身，我也不怕。你们还不快点给我回去！既然如此，我等回禀玉帝去者。干什么？玉帝24降旨，命你速回延平。你们不必啰嗦，我是绝不回去的。公子若再违抗，我等就要怎么样？要将董永处死。53刻，我等在南天门等候。娘子，刚才好一阵大风，真是刮得天昏地暗。娘子，你受惊了没有？我刚才躲在大树后面，倒也没觉得什么。哦，那还好。哦，刚才我在路上遇见一个朋友，向他要了一个梨，几个枣子。娘子，你赶快吃了吧。啊，你自个儿吃了吧。哎，我这是特为要来给你吃的，喏。这是不祥之物。啊？怎么？早离，早离，早早分离。咦，这是好口彩呀！早生贵子，永不分离。喏。永不分离。哎，永不分离。董郎，啊，你看，那边有几个孩子在干什么呀？哦，那是在放风筝。
董郎，那风筝为什么直上云霄啊？断了线了。哦，我倒有一个比方。比方什么？风筝断线，好比为妻上了天。比方的很对，你我二人离开傅家，从此自由自在的，这好像从地狱爬上天堂一样的。董郎，衣服补好了，穿上吧。哦。一生虽多遥远不生死当初单身呐，今日夫妻回家转，谁人不狂我娘子贤呐？娘子，我们走吧。好啊。请。东郎前面匆走。
娘子，你也应该去拜一拜呀。我身怀有孕，不能下拜。对，娘子，你坐下来歇歇呀。我倒想起一件事来了。你我成婚之日，那个主婚的老公公他说，来年要是生下一男半女，他要我们请他喝喜酒3杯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我们家虽然是贫穷，可是这3杯喜酒一定要请他老人家喝的哦。懂。天快中午了，娘子，我们走吧。天就快50了。董郎，看你满头大汗，拿去扇一扇吧。多谢娘子。董郎，上面有几行字，你看见了没有啊？有字。槐荫树下遇仙姬。恩爱情深好夫妻，指望白头同到老，谁知鸳鸯两分离。董郎，你明白其中的意思吗？其中的意思，我不明白。董郎，你看，那儿有一对鸳鸯。咦？一只低头哀鸣，一只振翅欲飞。娘子，这是什么缘故呢？他们本是一对恩爱夫妻，只因为雌的今天要上天去了，所以雄的低头哀鸣。我不相信。你不相信，我去叫他。雌鸳鸯，雌鸳鸯，今天是你上天的日子，你为何不展翅高飞呢？娘子，我也能叫到雄鸳鸯飞上天去。雄鸳鸯，雄鸳鸯，你怎么不跟他一起去呢？你飞呀，飞呀，你去呀，去。娘子，他怎么不听我的话呢？董郎，那雌的乃是仙鸟，所以能飞上天去。这雄的乃是凡鸟，你叫它怎么能够飞上天呢？娘子，你今天说话怎么跟往日不同呢？既然他们是一对恩爱夫妻，你就不该活活把他们拆散呀。董郎，你休要埋怨我，你可知道这对鸳鸯就是你跟我。槐荫树下遇仙姬，你难道就有仙姬？董郎，实不相瞒，我本是玉帝膝下的妻女，是我私自下凡与你成婚，现在已被父王知道了，他命我今天午时3刻返回天庭。从空降下无情剑，斩断夫妻呀，过一遍。
要去找那主婚的老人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是谁？他是本方祖弟啊！本方祖弟。土地神来，土地神，当初你是主婚人，今天他要上天去，你为何不来献神礼？娘子，当初你跟我成婚是还恕为媒，我要你跟我向他评理。东郎不必了，我一定要。还恕，当初我夫妻成婚之时，蒙你开口为媒，今天他要上天去，你为何不把他留下？还恕，你开口讲话，东郎，他是哑木头啊。